听众朋友您好，欢迎收听本期的美食资讯榜，我是主持人马比然。8月31号，知情人士透露，若美国联邦检察官确定前总统特朗普违反了法律，他们可能要等到11月的中期选举之后才会宣布对其的指控，以避免影响选举。根据了解，美国司法部以特朗普涉嫌非法拥有机密文件为由，对特朗普的海湖庄园进行了搜查。此外，司法部的另外一项调查集中在特朗普试图推翻2020年总统大选的努力之上。美国通货膨胀高企之下，消费者忍不住想买必需品以外的东西，怎么办呢？报道说，从服饰、家居、户外到办公用品，消费者正在加紧添置各种二手商品，而非购买全新的商品。根据报道，大型的零售商沃尔玛、Target 和万能卫浴寝具公司正在面临家具、电子产品、家居用品和服饰等商品供应严重过剩的情况。与此同时，二手交易平台 OfferUp 提供的第四份的年度行业报告显示，上述商品却在二手市场的交易如火如荼。OfferUp 的首席执行官托德·邓拉普在报告当中说，虽然人们通常愿意在二手市场买卖服饰，但是研究发现76%的二手交易商品并非是服饰，而是电器、家具、家居家装用品、体育用品、户外装备和汽车部件。新冠疫情爆发之后，美国二手商品交易已经显得强劲，而居高不下的通货膨胀率则让二手商品的市场交易变得更为的火爆。全球数据公司提供的最新的数据显示，82%的美国人正在交易二手商品。这家公司零售部的分析师兼董事总经理尼尔·桑德斯说，二手市场当中，买方想在物价高企的时候省钱，卖方则想赚一些外快。通胀正在扩大进入二手市场的人数，同时扩充可购买的二手商品的种类。那些在二手市场比较活跃的人士，平均每天花费大约27分钟浏览二手交易的网站。OfferUp 预测，美国二手市场在2022年的销售额将会达到1780亿美元，到2027年将会达到2890亿美元。这一数字在2021年为1600亿美元。美股科技股在8月下半月遭受重创之后，那些希望科技股能有所反弹的人，可能将会迎来更为残酷的9月。从历史上看，9月一直是一年当中回报率最差的月份，这也是投资者在应对高通胀和美联储加息的同时保持谨慎的另外一个原因。数据显示，在过去的10年当中，纳斯达克100的指数在9月份的平均跌幅为0.6%，是全年里唯一一个下跌的月份。即过去2年为例，纳斯达克100指数在2020年和2021年的9月都下跌了5.7%。科技股是否会在今年9月依旧表现不佳，还是有待观察的。但是科技股近期已经开始显现了跌势。纳斯达克100指数在8月份累计下跌4.7%，过去3个交易日累计下跌6.1%，创6月中旬以来的最大的3日跌幅。美联储的主席鲍威尔在杰克逊霍尔年会上的鹰派讲话，加剧了科技股在近期的跌势。纳斯达克100指数成分股当中有70%创下了4周新低，这是2月份以来的最高水平。科技股在9月份的疲软反映了一个更为广泛的季节性的趋势。尽管分析师们很难确切地说出原因，但是9月一直被认为是股市下跌的月份。一些人认为，散户投资者会在夏季假期之后更加的关注股市，他们抛售股票以锁定收益或损失。另外，有一些人认为，共同基金往往在年底前就开始抛售亏损的头寸，其中有些基金在9月或10月就开始抛售。投资者似乎已经在为9月份的前景做准备。美国银行表示，该公司的客户在上周连续第二周净抛售美国股票。此外，数据显示，追踪纳斯达克100指数的交易所的交易基金未平仓的期权合约的数量，在8月19号飙升至2000年互联网泡沫破灭以后的最高水平，目前仍徘徊在该水平的附近。一些明星的科技股的估值尤其高，例如苹果的预期市盈率为24.7倍，高于其16.7倍的10年平均水平。微软的预期市盈率为25.1倍，同样高于其21.5倍的10年平均水平。
美国银行表示，苹果 iPhone 14系列的定价是其上市前投资者关注的一个关键问题。美银的分析师与苹果买入的评级，他指出呢，考虑到通胀因素，苹果将会在九月发布的 iPhone 14 Pro 的定价可能会高于 iPhone 13 Pro， 这将会提振苹果的利润。他表示，如果苹果将 iPhone 14 Pro 的售价提高$50，苹果股票的每股收益将会上升$0.20。分析师还预计，如果苹果将 iPhone 14 Pro 和 iPhone 14 Pro Max 的售价呢提高$50，同时将 iPhone 14和 iPhone 14 Max 的售价降低$50的话，苹果股票的每股收益将会增加$0.10。此外，分析师预计2022财年 iPhone 销量将会同比增长 3% 到 2.43 亿部，到2023财年则会出现小幅的下降，这一数据可能会根据定价的情况发生变化。持股14年，巴菲特旗下的伯克希尔哈萨韦公司首次减持了比亚迪。在30号，港交所的文件显示，伯克希尔哈萨韦在8月24号出售了133万股比亚迪的 H 股，平均价格为 277.1016 港元每股。以此计算，这笔减持套现近 3.69 亿港元。比亚迪的相关人士透露，他们目前正在了解此事。巴菲特出售股票呢，是正常的市场行为。对于市场上很多说法和猜测，不用过度解读，并且表示公司的经营一切正常。值得注意的是，巴菲特减持的不只是133万股。根据港交所的数据，8月24号，伯克希尔哈萨韦持有的股份的数量降至2.19亿股。在比亚迪的持股比例呢，从20.04%降至19.92%。而比亚迪披露的半年报当中，截至6月30号，该公司持股的数量仍为2.25亿股。这意味着两个月内，巴菲特累计减持了628.1万股。根据港交所披露的交易规定，大股东增减持股票只有横跨整个整数百分比时才需要做出披露，这也是上述文件为何只披露了减持133万股的原因。公开资料显示，2008年的9月29号，伯克希尔哈萨韦公司斥资$2.3亿，以每股8港元的价格，在港股认购了比亚迪2.25亿股的股票，中间14年来持股份额一直未变动。按照8月24号的减持价格计算，巴菲特所持的比亚迪股票已经增值约33倍。近两年来，比亚迪在新能源市场上加速狂奔，股价和市值也是一路的水涨船高。其中 ，A 股今年一度高至358.75元，最大的涨幅超过6倍 ；H 股今年最高的报价呢是330港元，最大的涨幅超过8倍。根据报道，巴菲特投资比亚迪股份被看成是经典成功的投资案例。作为价值投资者的他呢，投资动向也往往被投资者所密切的关注。此次减持短期内会对比亚迪的股价呢造成压力，但是并不意味着巴菲特对比亚迪的基本面判断出现了变动。专家表示呢，说在中国新能源概念的火爆行情的推动之下，比亚迪 H 股近期的股价被推到了一个相对较高的位置。巴菲特的小幅度减持也是价格波动下的一种应对的方式。瑞银亚洲经济研究主管、首席中国经济学家汪涛31号在线上媒体见面会上说呢，预计今年下半年中国经济增长会高于2季度，高于上半年，这是大概率的事件。汪涛指出，受疫情反复及房地产市场下行的影响，2季度中国国内的生产总值同比增长0.4%。3季度以来，随着疫情得到进一步的控制，各项支持经济的政策陆续出台，下半年中国经济将会是明显的好转。汪涛进一步的分析，当前的环境之下呢，中国货币政策仍是有较多的空间，货币政策可能在降低按揭利率、保持流动性充裕等方面发挥更大的作用，不必过于担心下半年的通胀问题。在财政政策方面，政策性开发性的金融工具已经投放了3000亿元人民币，用于支持基础设施重点领域项目，将会陆续见到实际的效果。预计下半年中国基建投资会增长10%到12%，全年基建投资增长10%以上。此外，目前为止，中国出口表现仍然强劲，但是他也说呢，当前中国经济仍是面临着一些外部环境的考验。
联储会急剧加息，欧美经济面临下行的压力，全球能源价格高企，给中国经济和政策把握带来了挑战。此外，全球地缘政治局势更加的紧张，去全球化的压力也在增加，这可能给中国产业链造成了一定的冲击。尽管如此，汪涛仍认为，在三季度末四季度初，政策效果会逐渐的展现，而且随着疫情好转，收入和就业方面会有恢复性的增长，消费者信心也会逐渐的反弹，预计下半年中国经济增长会高于二季度，高于上半年，这是大概率的事件。中国国家统计局在31号透露，2021年中国研究与试验发展经费投入总量为2.8万亿元人民币，比上年增长14.6%，增速比上年加快4.4%，已经连续6年保持两位数的增长。根据中国国家统计局、科学技术部和财政部联合发布的2021年全国科技经费投入统计公报，2021年中国 R&D 经费投入的强度为2.44%，比上年提高0.03%，呈现稳步提升的态势。中国国家统计局社科文司的首席统计师表示呢，从国际比较来看，中国 R&D 投入继续呈现大体量、高增长的特点。从投入规模看，中国 R&D 的经费总量稳居在世界的第二位。从增长速度来看，2016年到2021年，中国 R&D 的经费年均增长为12.3%，明显高于美国7.8%、日本1%、德国3.5%和韩国7.6%等发达国家2016年至2020年的增速。从投入强度来看，中国2021年2.44%的水平在世界主要国家当中排名第13位，超过法国2.35%、荷兰2.29%等创新型的国家。公报数据显示，2021年中国基础研究经费为1817亿元，比上年增长23.9%，增速较上年提升14.1%。企业 R&D 的经费占中国的比重为76.9%，比上年提高0.3%，企业创新主体地位进一步的巩固。2021年中国经济社会发展稳定向好，R&D 投入较快的增长，为创新发展注入了强大的活力。但是同时也看到，中国科技投入由大到强仍存在不少的制约因素，实现科技创新发展各项规划目标，加快建设科技强国仍需付出艰苦的努力。要继续保障 R&D 经费投入总量的稳步增长，加强政府资金对基础研究的投入力度，鼓励企业通过各种方式加强原始创新，提高创新合作水平，为实现高水平科技自立自强提供扎实有力的保障。中国经济运行缓中趋稳，官方的最新发布的数据显示，8月中国制造业采购经理指数为49.4%，比上月上升0.4%。中国物流与采购联合会国家统计局服务业调查中心在31号发布的8月份中国 PMI 为49.4%，虽然仍低于临界点，但是比上月上升0.4%，经济运行呈缓中趋稳的势头。中国国家统计局服务业调查中心的高级统计师赵庆和表示，8月份在调查的21个行业当中，有12个行业的 PMI 较上月上升，多数行业的景气水平有所改善。当月产需指数呈现一平一升，生产指数为49.8%，与上月持平，新订单指数为49.2%，高于上月0.7%，两个指数均是继续位于收缩的区间，表明制造业产需恢复力度仍需加强。从行业情况来看，受中秋临近等因素的带动，农副食品加工、食品及酒饮料、精致茶等行业两个指数均是升至55.0%以上较高景气的区间。近期市场需求加快释放，企业积极备货，纺织、化学原料及化学制品、非金属矿物制品等行业两个指数均是低于45.0%，企业产需回落明显。
八月份主要原材料购进价格的指数和出厂价格的指数分别为44.3%和44.5%，比上月上升3.9%和4.4%。制造业市场价格总体水平降幅收窄。调查结果显示，本月反映原材料成本高的企业占比为48.4%，比上月下降2.4%，年内首次低于50.0%，企业的成本压力有所缓解。赵庆和提到，部分重点行业保持扩张，随着各项促消费政策措施的落地生效，八月份消费品行业 PMI 升至52.3%，高于上月0.9%。装备制造业和高技术制造业的 PMI 分别为50.9%和50.6%，低于上月0.3%和0.9%，仍高于临界点。行业保持扩张，但是步伐有所放缓。在当天披露的数据当中呢，还显示八月份非制造业商务活动的指数为52.6%，比上月下降1.2%，但是连续三个月保持恢复性的扩张。其中，受疫情及高温天气等因素的影响，服务业商务活动指数降至51.9%，仍高于临界点。中国商务部的部长助理郭婷婷在30号说呢，中国将会加紧推出新版的鼓励外商投资产业目录，进一步扩大先进制造、科技创新、现代服务等领域鼓励外商投资的范围。郭婷婷在当天举行的新闻发布会上说，为吸引更多跨国公司投资中国，官方将会抓紧出台一批稳外资的政策措施，包括积极出台促进制造业引资和外资研发中心发展的相关专项政策，引导外商持续加大制造业和研发领域的在华投资。郭婷婷说，今后呢将会积极地开展产业链招商，吸引更多的外资企业来华经营。此外，将会推动增设服务业，来扩大开放综合试点地区，出台更多改革创新试点举措，复制推广新一批的试点成果，推动中国服务业领域的制度开放。在加强对外资服务方面，郭婷婷说，今后将会继续发挥好外资专班的作用，通过座谈、视频会等多种方式，强化与外资企业和外国商协会的常态化的沟通交流，积极地回应外资企业的诉求。此外，中国将会健全重点外资项目清单的动态更新机制，推出新一批的重点外资项目，加强全流程服务和全方位的保障。目前，中国吸收外资稳定增长。根据官方统计，今年前七个月，中国实际使用外资是7983.3亿元人民币，按可比口径同比增长17.3%，增速与上半年基本持平。以美元计算的话，增速更高，达到21.5%。近日召开的中国国务院常务会议决定，将以两次延期实施今年底到期的免征新能源汽车购置税政策，再延期实施至明年底，预计新增免税1000亿元人民币。新能源汽车免征车购税政策实施以来，政策效果持续显现，有效地激发了新能源汽车的消费潜力。中国国家税务总局在31号公布的数据显示，今年1月到7月，新能源汽车免征车辆购置税是406.8亿元，同比增长108.5%。中国汽车工业协会的数据显示，今年1月到7月，新能源汽车的销量达到319.4万辆，同比增长1.2倍。在浙江温州，一位姓汪的购车者介绍，自己看中了一辆热销的新能源汽车，裸车价格呢近28万元，按照10%的车购税的税率计算，预计能够省下了2万多元。网约车是新能源汽车典型的应用市场之一，也是免税政策的受益者。重庆一家网约车平台公司2020年成立至今，共购进了2840辆的新能源汽车，用于汽车租赁、网络预约出租汽车经营服务，累计享受3660万元的车购税免税优惠。公司法定代表人肖月梅表示，新能源汽车免征车购税政策延续实施，将会有效地降低购车成本，计划在订购200到1000辆新能源汽车投入市场，推动实现绿色出行和节能环保。
消费市场释放积极信号，刺激车企加快新能源汽车的生产研发。长城汽车股份有限公司的副总裁、财务总监李洪栓表示，新能源汽车免征车购税政策引导更多的生产企业加大研发投入，更好地推动中国新能源汽车的发展和普及。在从北京大学辞职之后，陈春花又辞任中国银行的独立董事。中国银行在30号公告披露，该行的董事会收到陈春花的辞呈，因为个人的工作原因，陈春花辞去中国银行独立非执行董事、董事会企业文化与消费者权益保护委员会的主席及委员、战略发展委员会委员、人事和薪酬委员会委员的职务。公告说，该辞任自2022年8月29号起生效。陈春花已确认其和中国银行董事会无不同意见，亦没有任何其他事项需要通知该行的股东。中国银行2021年年报显示，陈春花自2020年的7月开始任中国银行的独立董事，其2021年年薪为50万元人民币。根据媒体报道，陈春花目前仍担任华油能源的非执行董事。根据公司2021年年报显示，其年薪为41.6万元。公开资料显示，陈春花1964年生，籍贯广东湛江。1986年获华南理工大学无线电系工学学士学位，2000年获新加坡国立大学企业管理研究生院的工商管理硕士。2001年获爱尔兰欧洲大学工商管理的博士，2005年南京大学商学院企业管理的博士后。此后，陈春花因为华为新生社区的一则华为与陈春花教授无任何关系的声明陷入了舆论漩涡，随后其又被爆出学历造假的问题。7月6号，华为新生社区发布的一则声明说，近期网络上有10000多篇夸大演绎陈春花教授对华为的解读评论，反复炒作，基本为不实的信息。他说，华为呢收到了不少的问询，所以正式的声明，华为与陈春花教授没有任何的关系，华为不了解他，他也不可能了解华为。随后，在舆论的关注之下，陈春花在爱尔兰求学所获得的博士学位也是受到了质疑。在8月3号，陈春花在微信公众号“春暖花开”当中发布了一封公开信，表示其所获得的博士学历未被认证。而关于华为的舆论风波，则是由于其拜访任正非后整理发布的文章在网络上被扭曲和篡改。另外呢，根据报道，陈春花在公开信当中说呢，1999年至2001年的期间，其在复旦大学首席教授苏东水的推荐之下，就读爱尔兰欧洲大学的 DBA， 经过认真研究，并且完成了近10万字的论文，通过了由7名博导教授组成的答辩委员会考核，获得了博士学位。陈春花说，2003年2月，中外合作办学条例出台，执行时间为同年9月。随后，他才知道所获得的博士学位未被认证。此后，在涉及到可能影响组织对其的聘用评价时，如2010年被新加坡的国立大学商学院聘为客座教授，2016年入职北京大学国家发展研究院，其都如实地告知博士学位未被认证的情况以及自己求学的过程。8月3号，北京大学发布声明说，近期该校对陈春花老师的有关情况进行了调查。当天，北京大学发展研究院收到了陈春花老师的辞职申请，学校按程序终止其聘用合同。好的，以上就是本期每日资讯榜的全部内容，感谢收听，我们下期节目再会。